美国独立日庆祝活动，烟花秀是主角。除了大型的如梅西百货赞助的纽约烟花秀外，各地都有自己的烟花秀，大至城市，小至村镇，都有放烟花庆祝的传统，各有特色。庆祝活动可延续1至2个礼拜。Shelter Island 是长岛最东面的一个小岛，常住居民仅2000人。他们素有举行独立日烟花秀的传统，是岛上居民及周边民众最为期盼的独立日庆祝活动之一。因为疫情的影响，烟花秀停办了2年。今年岛上居民决定重办，延续此一传统。由于没有大的赞助，7名义工和岛上的小商业者透过各种创意，经过1年的努力，终于筹集了2022年烟花秀所需要的款项。Shelter Island 烟花秀的释放地点是在 Crescent 沙滩外面的海上，大家可以在沙滩上观看，但当天中午就要去占位，很多家庭就在沙滩庆祝1整日。另一种观看方式是在船艇上观看，烟花秀是要等太阳完全下山才开始。下面我们就带大家来感受一下吧。